石破天惊，伊朗货船在红海区域突然被炸，现在信息比较混杂，简单给大家梳理一下。据俄罗斯媒体消息，一艘名为 Savis 号的伊朗货船在红海厄立特里亚海岸附近遭到攻击，发生爆炸，证实了伊朗的确有一艘货船被炸。现在有两个问题，第一，谁袭击了伊朗这艘货船？第二，为何要袭击这艘货船？首先，据外媒的消息来看，幕后凶手都指向了以色列。据阿拉伯卫视台援引消息人士的话说，是以色列的破坏者向船身贴附了自制爆炸装置。也不奇怪，以色列和伊朗是宿敌，至少每当美国和伊朗有走近迹象时，以色列总是在关键时刻让伊朗的货船霍波斯湾上的他国邮轮发生爆炸。现在的问题是，伊朗在波斯湾和红海上的货船成百上千，这艘货船为何能引起以色列的兴趣？从最新披露的消息称，这并不是一艘普通货船，而是隶属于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多年来一直在红海地区执行为伊朗货船护航和反海盗任务。也就是说，这并不是一艘军舰，应该是用货船改造的，为伊朗其他海军舰艇提供补给的支援型船只。但是以色列认为这是一艘间谍船，所谓间谍船又具有情报侦察和信息收集功能。我们看红海所处的位置，西端就是世界著名的航运通道苏伊士运河，这条航线太重要了，是亚欧的必经要道。前一段时间台湾货轮堵死苏伊士运河的时候，不仅世界经济为之震动，还让美国航母被迫停留了10天。所以从军事角度上看，伊朗在这条航道上部署一艘信息船实在是非常有必要。当然不仅仅是伊朗，其他国家难道没有？话说回来了，即使伊朗这艘货船是间谍船，只要在公共海域没有危害别人，以色列也没有任何理由炸毁人家。以色列近些年非常嚣张，公开奉行的原则就是把周边国家任何可能危及以色列安全的因素统统消灭在萌芽状态。这意味着只要以色列认为对其存在威胁的，就可以不经宣战直接发动军事攻击。伊朗的核设施是以色列用传真机方式释放电脑病毒摧垮的。伊朗支持的叙利亚武装组织甚至叙利亚的首都，以色列也是说炸就炸。也门的以色列，凶残的以色列，丧心病狂的以色列，正在邪路上越走越远。犹太人在二战时被纳粹大屠杀的悲惨遭遇，以色列正在成倍的施加给无辜的中东人民。以色列为何这时候突然炸毁伊朗货船？仅仅事发当天，以色列正在和其他伊核协议签署方就重启伊核协议问题举行建设性会谈。这次会谈由欧盟主持，包括原伊核协议成员伊朗、英国、中国、法国、德国和俄罗斯，地点在奥地利首都维也纳。当然已经退出伊核协议的美国并不在此列。6年前，即2015年7月，美国与伊朗、英国、法国、俄罗斯、中国和德国在同样的地方达成历史性的伊核协议。根据该协议，伊朗承诺限制核计划，以换取美国解除对伊制裁。伊朗自此可以开心地同世界各国做朋友，当然也做生意。伊朗是石油大国，被美国制裁多年，经济一落千丈。制裁解除后，立即加班加点卖石油，一时间国家财政收入大增。但是隔壁邻居宿敌的以色列就不开心了。伊朗壮大了，以色列还能在中东称王称霸吗？抑郁寡欢的以色列看着伊朗高朋满座，甚是不满，指责奥巴马背叛了盟友。犹太资本一怒，支持政治素人川普上台。董王也非常给力，上台不久就宣布美国政府单方面退出伊核协议，并追加一系列对伊制裁，而且还将美国大使馆迁往耶路撒冷。董王对以色列的袒护可以说日月可见。记得当时苦逼的伊朗人民为缓解美国制裁，只好组建走私石油的摩托大军。记得当时伊朗出现一个奇观，一条蜿蜒的山区小路上，成千上万辆摩托车石油运输队伍，前不见头，后不着尾，浩浩汤汤绵延数十公里，而如行军列队一般。伊朗正是以这种蚂蚁搬家的方式向巴基斯坦走私石油，因为这些石油可以用美元结算。现在美国前总统奥巴马，当年的副总统，当下的美国总统拜登又有意重启伊核协议，这让以色列很是担心，因为只有伊朗和美国干起来，以色列才能从中获利。这几年以色列同伊朗在公海上开展了一场影子战争。据以色列国土报今年3月发布一项调查报道称，以色列在过去2年半时间里袭击了伊朗几十艘油轮，给德黑兰造成数十亿美元的损失。这一次以色列之所以选择对伊朗的间谍船动手，显然就是想嫁祸给美国。因为美国航母艾森威尔号刚刚通过苏伊士运河进入红海，其目的恰好就是要到波斯湾地区威慑伊朗的。作为伊朗的侦察船， Savis 号少不了对进行在红海的航母艾森威尔号进行情报收集。这时候 Savis 号突然遇袭爆炸，伊朗人必然会怀疑是美国人干的。据媒体报道， Savis 号被击中的那一刻，美国航母与其之间的距离只有200海里，也就是一枚近程导弹的距离。嫁祸于人，以色列果然好手段。我们看看美国的反应。事发后，美国五角大楼发言人马格纳尔蒂立即表态，我们注意到媒体对萨维兹号在红海发生的事情的报道，
我们可以确认此次事件中没有美军参与。很明显，美国是想同伊朗货船遇袭事件撇清关系。虽然美国没有供出是以色列干的，但是大家都心知肚明，在中东除了美国和以色列，谁会对伊朗动手？只不过时也事也，以色列即使嫁祸给美国，也阻挡不了国际社会同伊朗的合作。这其中最重量级的要说中国，中伊25年合作协议签订之后，中国就可以撸起袖子和伊朗全方位合作。美国不是要制裁伊朗吗？没关系，中伊贸易用人民币结算，美元都抛弃了，美元霸权还有存在的必要吗？中伊两国经济极其互补，伊朗有中国需要的石油，中国有伊朗发展经济的资金和工业产能，中伊合作就是伊朗敢向美国说不的底气。当西方国家抹黑攻击新疆时，伊朗驻华大使亲自跑到新疆向全世界宣传那里的幸福生活。无需质疑，伊朗正在成为中国第二个巴铁。现在的问题不是伊朗求着美国重返伊核协议，而是美国不得不重返伊核协议。对于如何应对美国胡搅蛮缠的退群行为，中国给出的解决方案就是重新建一个没有美国的群。防应的力量是无穷的，中伊签订25年合作协议，美国无可奈何，俄罗斯和伊朗的合作美国仍然无可奈何。现在如果欧盟再抛开美国重新和伊朗合作的话，美国加不加入伊核协议都没有多大意义了，因为不是美国抛弃了伊朗，而是世界抛弃了美国。以色列注定要失望了，即使跟着美国搞国家恐怖主义也救不了以色列，血债终会要血偿，不是不报时候未到。别忘了我们驻以色列大使的血债。